大家好啊，今天是9月9号，星期五，指数出现了分化啊。今天白色线远远的在黄色线的上方，指数涨得多，但是呢，涨跌家数比呢不是很明显。但是不管怎么样，它过趋势了，请看文档的第一张图，过趋势了啊。上证指数作为标的指数，趋势为王，结构修边，过趋势呢，短期趋势代表四成仓，长期趋势代表两成仓，对吧？这个我们在。这一次买入之后呢，我们就把这个四成仓锁死了，锁住了啊。大概率是会持有2年的时间，这是大概率啊。反正也不排除它往下走，然后到止损位，也不排除这种可能性。只不过这种可能性很小。空间边际、时间的安全边际和估值的安全边际三大安全边际在这儿，它有可能往下走，但不一定它能够往下走10%。大家能理解吧？我说的意思就是它有可能往下走，但不一定会跌那么多。这就是我所说的。我说这个。我们设了10%止损，就这个止损呢很难到，啊很难到，能理解的打一。中秋快乐，中秋快乐。咱们其实讲课呢，基本上全年无休是吧？除非我有事儿啊。正常来讲呢，像春节我们都不休息，坚持讲到最后一天，这么多年了。你把一个事情能坚持10年左右的时间，那很难得啊，很难得。那么从这周呢，我们也是从战略性防守转为进攻，转为进攻。想不到是吧？一眨眼的功夫，我们现在8成仓了。从空仓变成8成仓了，一眨眼的功夫，想不到吧？再往上走就满仓了，再往上走就满仓啊！涨一点点，过长期趋势就满仓。但是后面这个仓位呢，四成仓和六成仓呢，都不像前面的。前面我们说差不多2年的时间可能都不动，但是后面这个仓位呢就比较灵活啊，比较灵活。所以呢，这个还是要根据规则来。突破趋势呢我们就加仓，破位趋势我们就减仓，好吧？还是要根据规则来。但是有一点啊。假如我们现在是空仓，就很难受，大家知道吧？就会很难受，因为你大家看这张图啊，这个调整呢，它虽然说没创新低，但是很多个股它创新低了，很多指数也创新低了，就只不过就是上证指数没走 A、B、C，你其他的都走了 A、B、C 了，它跟上升呢形成了对称性，那就代表这个地方是有可能完成调整的，完成调整的话呢，它去走新一轮的上升周期，就是说小盘股它不一定创新低，我说大盘股低点，小盘股呢没有到低点。但是呢，小盘股它不一定给我们低点。如果它不给我们低点，你也不能说这个市场就是不对的。因此呢，这就是为什么今天我们还要再加仓的原因。但是整体来讲呢，我觉得风险不太大。大盘股我们不说啊，买到最低点。小盘股呢，我们在底部，对吧？加了2成，中间加了4成，高位卖掉4成，空仓，然后下来我们又加了2成。就第一个2成呢，就相当于，大家看啊，在4月份买的，然后在最高位卖，然后第一个2成在这儿又加了2成，相当于成本。在这个位置，比我们之前4月份买的还要低，能理解吗？因为我们低买高位卖，然后低了又买，那么这次的买入相当于比4月27号的2成仓还要低，能理解不？理解的打一。好了，剩下2成呢，相当于在这儿买，注意啊，这个位置上买，然后高位卖，然后在这儿买，相当于在前面这个位置，差不多在这个位置，剩下2成差不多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啊，因为。这个地方买了2成，然后最高位卖掉，然后现在又加，现在加了4成嘛，所以这四成的平均仓位啊，也比较低。把这个位置和这个位置两个加起来再除以二，那跟那个4月27号的成本是差不多的。我这么说大家能不能理解？我这么说大家能不能理解？我话里有点乱七八糟啊。就是第一个仓位呢，第一个2成的仓位呢是在4月27号最低点买入，然后最高点卖出。现在呢，我们又调到低位，那么今天的买入呢就差不多是比最低点还要低一点。那么还有2成仓呢是中部买入，高位卖出，现在又回到这个中间的这个位置，那么相当于比中部买入的这个位置要低一点。那么这个位置，所以这两个位置再综合一下啊，相当于四成的位置是略高于4月27号的啊，略高于，但是呢也算很低了。所以呢，从上证指数的角度来讲，我们这次的买入也不高，也不高啊。但是呢，就是这次呢，首先我们要防它不回头了。注意啊，因为除了上证指数以外，很多指数都走了 A、B、C，我们要防止这个指数不回头了，它存在这种可能性。它要不存在这种可能性，我们就不转为进攻了。我们转为进攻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存在指数在这个地方就开始往上走了。那往上走了的话，你说你一直等着低点，等着低点更好的低点，追求完美，这就是为什么不追求完美的一个重要的一个方面，就是它有可能不给我们低点了。很多低点它就是这样的，就其实4月27号那一次啊，是吧？就
我们当时买两成仓，当时觉得特别可惜嘛。我其实到现在为止，我都觉得特别可惜哈。就将如果大家知道吗？如果4月27号那次我们重仓，然后高位又能跑，现在又能买回来，就相当于我们的成本比市场成本都低，比市场最低价都低。当时呢，反正差了一个，就日线多跌了一天，差了一个日线结构，我就没有重仓进去。没有重仓进去之后，然后涨了一波，这个非常猛的一波啊，就这样的一大波。然后呢，也会觉得可惜，对吧？也会觉得可惜，就是你错过那个4月27号。但当时我判断的可能还是就是不创新低它还是有回落的，不创新低的话它也是有回落的，回落的过程中就涉及到我们现在的这次操作，就是我们不一定在最低点重仓，但是我们可以在次低点重仓。但我们发现呢，就这次运气又好了，好在哪儿呢？就是大盘股回到最低点，小盘股呢，由于我们两成仓买到最低点，然后呢现在而且在最高点卖出，现在又回到低点，我们相当于两成仓低于4月27号的低点。那么还有两成仓呢，是至少是低于我们第一次买入的低点，所以呢，就这个目前的这个买入从指数的角度来讲，风险也不大，风险也不大，好吧？那下面呢，我们还是要关注这个趋势啊，趋势，指数现在目前浪形还不太好判断，上证指数啊不太好判断，它到底是这个调整走完了，它如果要走 A B C 的话呢，就特别好，就是这里呢其实还不是特别完美啊，特别完美。大家想想啊，如果要是今天上证指数创新低，是吧？咱们买入 ABC 是吧？结束，那另外一番景象啊。现在目前没有创新低，所以它呢有不确定性。但是我之所以买入，是为了告诉大家，指数有可能在这儿就往上走了。那一旦往上走了，它就有可能不回来了。不回来了，你总是等着，就有可能踏空。踏空的人跟套牢的人其实是一个原理啊。套牢的，你想，大家想想，就是最开始跌的时候舍不得卖。跌的多了的时候就不想卖了，跌的更多的时候就卖不出去了，就谁手也不好使了，大家知道吗？套住并且牢固了，简称套牢。那么反过来呢？涨一点的时候，最开始涨一点的时候没买进去，但是毕竟它是涨了，就不愿意买了，涨的越多越不愿意卖，大家知道吗？这就是踏空的最主要的原因。那假如说你不跟市场较这个劲，你说我过趋势我就买，还行，这样还行，至少不犯原则性错误嘛。这也是我们屡次就是说，咱们尽可能的确保自己不犯原则性错误。那我刚才画这个对称性的图呢，就代表这个调整是有可能在这结束的。那之前走 ABC 走到这个低点的时候，我是不判定它结束的，对吧？但是调到现在来讲，这个时间的长度和线段的长度跟上升是形成对称性的，它是有可能在这结束调整的。所以再过趋势的时候是不能，这个是不能含糊的。所以今天呢，也是建议大家加仓。那么这个小盘股指数呢，以上证指数为例啊，因为上证50指数我们加的仓就是指数的最低点，那么上证指数加的仓呢，有两成仓已经低于4月27号的低点，有两层仓的成本高于4月27号，但是低于第一次买入的这个位置，所以这两层仓如果综合起来呢，就是略高于4月27号，那也相当于最低点了，对吧？大家想想，也相当于最低点了。因此呢，就这次的买入，如果它是一个长期的指数，如果向上走的话，也不错啊，也不错。现在就是莫名其妙的咱就八成了，是吧？八成仓了，大家没想到吧？可能过两天就满仓了啊，过两天就满仓了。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个50的周线啊，周线现在形成结构了，今天周线收盘嘛，形成结构了。其实我不太想今天涨，是吧？今天如果要是跌一天，从下周开始涨多好。九就是阴线了，对吧？现在九是阳线，下面有结构。前两次结构昨天给大家讲了，前两次结构都筑大底，这次呢，反正位置上是没问题。位置上没问题，但是它有可能是多次结构，它可能不是一次结构。但是那个月线可别再涨了，月线再涨就没了，是吧？大家看月线啊，这月线呢直接阳线了，那月线再涨的就它就不是阴线了啊。你说月线它的比对的值是这儿吗？再涨可能月线序列就消失了，你说好不容易有的是吧？没必要嘛。所以呢，这个上证50啊，在这儿最好就别涨了，别涨了，九月份过去之后妥妥的，是吧？妥妥的。那我们买就怕这个，就怕它提前涨，是吧？所以防守这方面我们做的还行啊，多少还是要防一下它提前涨的，好吧？现在咱们八成仓啊，八成仓啊，序列八九十都有效吗？对呀、啊，但是往上走的话它没序列了呀，有序列当然八九十都有效了，那往上走就没序列了。这九月份今天上对吧？上旬刚结束，节后就进入到中旬了。那九月份到30号呢？到30号其实涨一点点也正常，那月线序列就没了，对吧？那月线序列没了，周线有结构也还行。月线序列其实也就管几个月呗，但是呢，就是说月线序列它特别难见，罕见，6年一次，周线结构3年一次，差一个级别啊。下面的时间呢，看看大家有什么问题没有。50我们抄到最低点，上证指数我们刚才说了，
4月27号我们买入20%仓，最高点卖出，现在又买入，那这个买入要比4月27号的位置还要低。那么剩下的20%仓呢，比4月27号的位置高，但是一个低一个高，它俩加起来再除以2，位置也相当于4月27号左右。那上证50我们买到最低点，上证指数再买到最低点，那这80%仓其实是挺安全的，大家能理解吧？这80%仓其实是挺安全的，但是呢，就算再安全，如果将来破趋势，由于它的仓位是灵活仓位，我们还是要再减出来。再减出来你也不要太担心，就是一般来讲呢，我认为有把握能够在更低的位置上买回来。如果在近期要再破趋势，那我之所以让大家买入，是因为由于兑现性它已经完成了，很多指数呢都走完 ABC 了，我担心在这个地方它不回头了，所以我们要买，就是将来破位的时候我们再卖，但是呢它不回头了，这种可能性是有的。但是这两个大盘股的40%仓和这个上证指数的40%仓，这两个仓位现在买的我们位置都算很低，都算很低。那就今年而言啊，能做到现在就算不错了，算不错了。但是只是伯仲，还不到收获，收获可能对吧？一年半载的看不出来，收获且呢，且呢啊。我们的大构思里会有一个非常长的，非常长的。那么收割期到9月份呢是19个月啊，到上个月是18个月，19个月，所以这个月呢最好还是阴线收盘。我期待着是这个月阴线收盘啊，如果这个月阴线收盘呢，就相当于收缩期又过了一个月。阴线收盘它其实就更薄，就是确定性会更好，阳线收盘会差一点。所以这个月呢，现在目前才过了1/3嘛。从操作的角度来讲，我们一直是符合规则的，没有犯过什么错误。就耐心等吧，后面就耐心等吧，来啥接啥吧，好吧，来啥接啥吧。哎，莫名其妙的一不小心的就80%仓了是吧，快满仓了。小盘股的位置不算低，收盘的时候买的有点心理障碍，但你刚才听我解释一遍，是不是你的心理障碍就应该没了？有20%仓是4000，就是4月27号买入的，最低点买入的，然后高位我们又卖出，现在再买入，那这个20%仓的成本要低于4月27号，4月27号是今年的最低点，那至少这20%仓你买是应该没有什么心理压力的，没有什么心理负担的。后面那20%仓买呢，你就当趋势过了，给趋势点面子，行不行？你要这么想，你觉得是不是能好买一点？你看我刚才这个解释你能不能理解？你给趋势20%仓面子还不行吗？趋势就那么没面子吗？趋势为王，王都来了，英语王去世了，美国都降半旗了，要给王面子。96岁，在位70年，康熙在位多少年啊？60多年吧。然后乾隆为了不超过他爷爷是吧，自己主动退位了，当太上皇了。康熙在位60年。那个谁，还有一个皇帝啊，在位时间也很长。然后从年龄的角度来讲，武则天其实他活的年龄比较大。武则天，行吧。武则天好像第3啊，乾隆第1是吗？乾隆89岁。还有一个我忘了是谁了。啊，汉武帝。行吧，我就不讨论这个了啊，不讨论这个了。所以我刚才说的意思，趋势为王嘛。如果认真，你如果承认这句话，你尊重趋势的话，那趋势过了，你给他20%仓面子总行吧？有20%仓的低于最低点，那你买入肯定没压力吧？那趋势过了之后，你再给趋势20%仓的面子也没压力吧？对吧？你不要那么想问题啊！你这么想，像我讲的这么想，你不就能买进去了吗？对不对？是不是就能买进去了吗？再一个，我近期一直说啊，我说我们不能总是希望小盘股像上证指数啊这些再给我们一个低点，不能总是这样想，因为它有可能不给我们低点了，不给了，你不能说那指数走错了，指数走的不对啊，对不对？所以我们事先呢是要有做好这个准备的。那么这个准备来讲呢，就是它有可能不给我们这个低点，所以今天的买入是要买的，80%仓是要有的，然后80%仓了，对吧？那后面呢，对吧？首先来讲呢，就是还是要尊重趋势，尊重市场。后面破的时候呢，我们还是要再卖。不破的话呢，我们就要继续持股。这里呢是存在不给低点的这种可能性的，因为它对称性完成了。对称性完成了之后呢，就有可能不调整了啊。但是上证指数当然对称性是不够好的，所以上证指数呢，当然也没有那么复杂嘛。那反正过去是买了，它是符合规则，我们就按规则来就行了呀，好吧？祝老师中秋快乐。这个疫情这几年弄的是吧？有的年都回不去，有的节也过不上，一家团圆的日子显得被这个疫情搞得就没有心思啊，没有心思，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过去。就老这样的话，经济也受不了。今年你像 GDP， 上半年还5.几呢，啊，第一季度还5.几呢，上半年就直接2.几了，那就代表了第二季度就直接亏了是吧？负的了。那整个今年呢，但是今年还好，因为主要上海封了那几个月，那挺严重的。
北京也有严重的一段时间，大城市对 GDP 影响太大了。哦，还有教师节快乐，好，教师节快乐。我吧，感觉自己有时候有点不太为人师表，是吧？嬉笑怒骂的，有时候还骂人，有时候还爱扯闲篇儿。今天讲了《指环王》，《指环王》是因为他这个近期出这个剧版了，亚马逊买这个托尔金的这个版权，1.5亿美金，一部书是吧？卖1.5亿美金，10亿人民币，亚马逊拍的这个剧版。之所以跟大家说呢，是因为《指环王》对我影响很大。我曾经跟咱们学员说过，《指环王》我看了差不多有15遍吧，很多台词都能背下来。跟咱们学员群里多次的去说过这个电影。有一年抄底的时候，大家没有信心，我做战前总动员的时候用了《指环王》《王者归来》的3个 dice， 对吧？你们还记得吧？誓死奋战，决战到死 ，dice。所以呢，是这个剧呢影响很大。它的原著托尔金呢，它的构思是一个非常宏大的构思。他出了第一本书叫做《霍比特人》，商业上很成功，所以出版社呢催更。他在4年后不5年后出了《指环王》啊，《魔戒》《指环王》，然后呢就爆了啊，就成了爆款。这个去世的女皇还给他颁发了这个最高荣誉，文学的最高荣誉。然后呢，在他《指环王》之后的20年里，他构筑了宏伟的东土世界。然后他去世了，去世他的儿子把这中土世界给完成，起的名字叫做精灵宝钻。那么这个你看完精灵宝钻之后，你就发现这个人的构思是太庞大了。他讲了3个纪元，而我们看到的霍比特人和魔戒都是太阳纪元里边的第3纪元。他一共是3大纪元，第一个呢是双灯纪元，第二个呢是双圣树纪元，第三个呢是太阳纪元。太阳纪元又分为第1纪元，然后第2纪元和第3纪元。指环王和霍比特人都在第3纪元，现在拍的力量之戒是第2纪元啊。行了，不多讲了，15:58，我们反正讲课的时候呢什么都讲了，唠叨徐是吧，唠叨徐也行。我觉得从教师节的角度来讲呢，也教给大家好多东西，有生活上的，有思考上的，有行情里的，也算可以吧。我们今天的课程到这里全部结束，祝大家双节快乐，咱们节后再见。